我们列表中的第一个产品是《昆虫百科图鉴》。这本图鉴的编排方式可说是我的第一本《昆虫博士小百科》的大人版，同样囊括了多种基本的昆虫种类，以及几个近似昆虫的族群。除了非常适合想深入研究昆虫的朋友们入门外，也可以给孩子当作补充教材来使用。精致的图片编排让人能轻松理解各种昆虫的特征，辨明相似物种。重点式的文字排版则有助于阅读，资讯量也恰到好处，学习起来不易疲乏，想查找时也很方便快速。丰富多样又详尽的内容可说是学习昆虫知识的最佳入门书。第二个产品是我的第一本《昆虫博士小百科录》，又是一本体积轻巧的简易昆虫图鉴，不但可装入专用收纳袋更好携带，还随附了12组学习用模型及3个配件，让孩子充分感受学习的乐趣。而重点式的大文字配上注音符号，十分便于阅读。第一人称的对话框编排能轻松身临其境，主题是章节分类浅显易懂，除了收录有多种昆虫外，还另外介绍了几个经常容易混淆，实则并非昆虫的物种，能从小培养孩子对生物学的正确认知。下一个产品是国家地理中级昆虫百科，这本图鉴曾在2014年被国家科学教师委员会及儿童图书理事会评选为适合5到18岁儿童阅读的杰出科普类儿童书籍，内容主要是由国际知名生物学家所编成，收录了超过400种不同的昆虫资料，以及多幅令人惊叹的微距写真，堪称史上最完整的昆虫百科，绝对能让喜爱昆虫的朋友们深深著迷于其中，引领各位走向专家之路。我们列表中的下一个产品是台湾昆虫教室。生长在台湾，自然不能不知晓同样生存于这片土地的昆虫们了。本书透过了500多幅专业的摄影照片，以及昆虫专家朱耀仪教授亲笔素描的200多张特征写生，编排出80多堂有趣的昆虫课程。专业又易懂的篇章分类，以及深入浅出的介绍与描述，能带领各年龄层的读者们透过图书近距离研究台湾常见具代表性的昆虫，精准获取相关知识。下一个产品是昆虫岩面图鉴，来自日本知名昆虫摄影师的经典作品，共收录了130种昆虫以及近200张特写照片。精湛的摄影技巧将昆虫举手投足的瞬间姿态捕捉得一清二楚，透过极近距离的拍摄方式，把肉眼看不到的昆虫脸孔展现得一览无遗，旁若真实的跃动在读者眼前。此外，关于构造、生态与习性的解说也十分详尽，最适合喜爱昆虫的进阶级读者。我们列表中的下一个产品是蝴蝶生活史图鉴。想深入了解单一种类昆虫的话，光看成虫是不够的。这本图鉴最大的特色就在于它不但收录了超过260种台湾蝴蝶的照片，还提供了从卵、幼虫、蛹到成虫的完整资讯，并详述其栖地的数种植物，以提供野外观察时的线索，让读者能轻松掌握蝴蝶的各个生长环节，提升辨识的正确率。只要将它熟读以后，您也可以是厉害的台湾蝴蝶通哦。我们列表中的下一个产品是树叶太郎的软萌昆虫图鉴。由 Twitter 追踪人数破17万的超人气插画家绘制而成，全书充满了各式各样精致又可爱的插画与漫画，再加上文字中许多令人发笑的小知识，以及每篇章末皆附注有盖昆虫的软萌指数，十分有趣，就算是对昆虫没兴趣的人也能看得津津有味。不过这本书收录的昆虫数量偏少，手绘的方式虽然颇具疗愈效果，但依然比不上照片所能呈现的真实细节。我们列表中的下一个产品是春象图鉴。
曾荣获2013年好书大家读奖项，收录了450种台湾常见稀有种椿象以及千幅左右的特写照片，内容详细地记载着其外观、形态、生态与分布地等资讯。遇到相似外形的椿象时，还可利用本书中的图片比较与拉线图说来做观察，轻松快速地辨识出种类差异。虽然比较偏向研究用书，但同时也是出门在外的便利工具书，喜爱椿象的朋友们千万别错过。我们列表中的下一个产品是昆虫小百科副 CD， 看似小小一本，照片却很丰富，共介绍了51种昆虫，虽然数量不算非常多，但类型上还算广泛，加上全文皆有标示注音，非常方便阅读，是一本相当适合买给孩子入门的百科型图鉴。轻巧的小体积也很适合携带外出，在野外发现昆虫时可立即拿出来查询，学习更有效率。但小朋友读得快，记得也快，想深入学习昆虫知识的话，只靠这本书或许无法满足他们的好奇心哦。下一个产品是《最强王者：昆虫最强王者大图鉴》。本书以对战赛事表为目录开场，将世界知名的数种昆虫收录其中，并于每个章节里画出战斗力、防御力等战斗数值图表，透过不同昆虫的假想对战情境，来向读者们介绍昆虫们有趣的特殊能力与习性。如游戏画面般的内容及叙述，既引人入胜又生动好理解，很能勾起人们的学习热忱。虽然非常适合孩子阅读，但内文并无注音，购入前建议根据孩子年龄来仔细斟酌。你认为这份名单有意义吗？给我们留言吧。您可以在视频说明中找到产品链接，记得点赞和订阅频道以了解最新评论。